宝子们，我敢打赌，这绝对是魔界史上最最最最最怂的魔王，被史莱姆随便拿火吓一下，就立刻现身，蹦着腿就来报道了。而且做个自我介绍还咬到了舌头。看到你是猴子派来搞笑的吗？就在刚刚，男主为了给学生续命，就带着他们来到了精灵村的路口，精灵迷宫，打算找精灵附身压制娃们体内的邪恶能量。一看这迷宫大门就知道，这一趟进去必定是凶险万分呐。果然刚推门进去没走几步呢，就出现了一个诡异的笑声，吓得熊娃们连话都带颤音了。不过让人没想到的是，这神秘的 boss 不是来作妖的，而是来作死的。只见眼前一道蓝光闪过，神秘人就指引他们走进了一间密室，而密室里赫然站着一庞然大物，机甲高达。好家伙，还是死亡芭比粉，这世界都内卷成这样了吗？我还搁那耍剑用魔法，你他妈都开上了高达。此时二哈主动申请出战，但蒙哥却表示你留下带娃，是时候轮到我装逼亏展示一下我的实力了。经过解析，眼前的大家伙全身都用魔钢打造，肉的一批，而且体内还拥有着比龙还要强大的魔力，肉搏出拳的更是又快又猛。不过好在蒙哥体态轻盈，敏捷拉满，在一番脑补过后，蒙哥就有了个完美战高达的计划。接着他表示，他们大人，虽然时代变了，但你要再不出来，我就一口把他给吃了。此话一出，对方哈哈大笑，笑话，我吵架没输过，打架没赢过，有本事你来试试呀。于是试试就试试，直接蒙哥一遭原地起飞，接着用一根蛛丝完美压制粉高达，然后抬手丢了个小火球，就把那大家伙烧得连渣都不剩。这番操作简直哇塞，顿时把那幕后 boss 都吓得鸦雀无声。接着轮到蒙哥作妖了，他没开二度，手捏着小火就表示不想成渣渣灰的，赶紧的出来现身。原本蒙哥也只是随便那么吓唬吓唬，但不料那人就是一怂货，二话不说立马就来上门白给了，还非常正经的表示我来了我来了，千万别放火，而且还因为说话太快直接一口咬了大舌头。哈， boss 人设直接崩塌呀。但让人更想不到的是，这个小不点居然声称自己是魔王。自个他开走你怎么就这个一把手表哪哪你是哪番。好家伙，虽然吹牛不用上税，但你这牛吹的也太清新脱俗了吧。毕竟看看魔王米罗利的威力，再看看眼前这货是魔王牛皮大王吧。此话一出，伤害不大，小精灵直接疯了，一顿撒欢打野的解释。最后终于因为认识米罗利，而且还说中了眼前这人是魔王史莱姆之后，蒙哥才不得不相信。不过话说现在的魔王档次都这么低配了吗？随后蒙哥就告诉小精灵自己来这儿的目的，希望他可以带自己去见精灵女王，而且作为报答我还能帮你造个更高级的机甲。小精灵顿时眼睛都放光了，接着表示谁的猪私だよ。宝子们，你身边有这种闲的没事就花样装逼的吃货朋友吗？没事打一顿就好了。なんで私があんたなんかの言うこと。結果結果聞いてあげてもいい気がしてきたのであります。漂亮，最怂魔王实锤了。但眼前那吃货不只是魔王，而且还是消失了千年的精灵女王。男主再次被惊掉了下巴。他打死也不相信，因为魔王跟神圣的女王那可是两大极端，一个魔王是怎么都不可能兼职当精灵女王的。但下一秒蒙哥更傻，自分で堕落したっていうか。精灵王表示反正堕落的也不止我一个，就连勇者也有堕落成魔王的，而且他就是魔王雷昂。蒙哥这才知道原来只要堕落就可以当魔王了。接着蒙哥说出了孩子们需要高阶精灵附身才能续命的原委，而作为高质量神之引路人的精灵王也非常愿意帮忙。随后在他的带领下，一行人来到了迷宫的深处，精灵聚集地。女王表示只要在这儿诚心呼叫，有感应的精灵就会响应召唤来到这儿，但由于高阶精灵都非常有个性，上不上位全靠心情。此话一出，孩子们顿时就不淡定了，但蒙哥却邪魅一笑的表示没事儿，你们只管叫。就这样，首先上场的是大高个，只见他诚心一个跪地求婚，跪地许愿，空中顿时洒下一片金光，瞬间无数的精灵围绕在他的身旁。但蒙哥知道这全是低阶精灵，根本无法压制他体内的能量。于是蒙哥二话不说就拿出了学渣杀手锏作弊。只见他小手一挥，用暴食者技能强行一口吞下了所有小精灵。精灵女王一看，顿时就怒了：“你当我死的呀？当着我的面吃我的徒子徒孙？”但蒙哥就微微一笑：“待会儿再还你一个。”然后居然大贤者玩了一招碎片合成，瞬间整了个人造高段位精灵，接着再用手把精灵寄宿于大高个的体内，就这样完美的压制住了他体内暴走的能量。やったな、大賢者。なんか今大賢者のドヤ顔が見えたような。気のせいです。好家伙，这番操作简直哇塞！精灵女王也是万万没想到，这召唤精灵还带作弊的。接下来蒙哥就梅开二度，给艾丽强行融合了无属性精灵，给忧郁地融合了水加风两系高阶精灵。接下来轮到刺儿头小剑了，蒙哥刚打算上手，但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小剑还没许愿呢，空中顿时就金光一片，而且一秒汇聚蹦跶出了一个高阶精灵光之精灵。原来他是感应到了小剑身上的光属性，于是二话不说非常高兴的来附身了。哦，宿った。
怕，不能说非常简单吗？只能说相当的容易了。但你以为就这儿不，更燃的还在后面。蒙给那一闪而过的春天，突然他说来就来了。